立法院的内政委员会今仔继续审查选罢法的修正案，那伫党团拢发出加急的动员，也毋过双方透早发生严重的冲突。民进党立委林楚英指控，和国民党立委王凤梅扇嘴皮会害老花。王凤梅是讲是林楚英先动手的。条约立委搁一届起卡动手，爆发激烈的冲突。立法院内政委员会初备排审选罢法修正案，那着党团拢发出加急动员通知。民进党立委透早相前去主席台反对。民进党立委林楚英指控去互国民党立委王凤梅扇嘴皮，致使伊会害老花。立法院是有言论免责权，但是没有暴力免责权，而且不是只打一个巴掌，是连续打了好几个，所以我现在的右耳有一点点耳鸣声。我手上的伤痕不是民进党抓的，是谁抓的？我的前前后后，男的女的，全部都是民进党的立委。林楚英就是疯狂的在打我。王凤梅反倒转来指控讲，是林楚英先动手的，双方互相唔相让。也拿国民党立委陈玉珍嘛质疑讲，技术人员明明7点才会开门，不过南亚立委入去会议现场了后，所发现绿营立委已经伫内底啊。王凤梅阁讲，透早就听讲民进党立委黄捷找开锁的师傅，甲内政委员会大门开开。黄捷背回讲，这拢是做误。如果他们要提出任何指控，请他们拿出证据。任何含沙射影的行为，任何造谣，我们都不排除提告。内政委员会测试了后，搁一届排审选罢法，不过甲国民党立委柯武真的版本抽掉，排审民进党立委吴秉叡连署加严的版本。吴秉叡表示，顶礼拜已经提出提案，强调讲伊拒绝加做国民党政治斗争的工具。我们的这个案子就先不排审，今天排的是吴秉叡委员的版本，针对联署的这个需要附上身份证的发证日期。高金素梅招委继续把吴秉叡委员已经多次声明他撤案的提案，居然排在议程上，这就非常的其心可疑。这也完全是政治操作。加做选罢法修法关键小处的民进党立委麦玉珍，在去受访的时阵表示，今仔日就是要让大家知影伊有来开会，伊无了解无开会的原因，希望会当好好开会进行讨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